为小七十如箭，非将军为清如，斩无数敌的人的头。可惜莫北一战败将会，愤然自尽，教人痛心疾呢首。作周旋，可报效君王于日头。难得夫郎明白为妻心意便好，系咧。请问夫郎，你何时出发啊？娘子，我匆匆回路，要你稍聚离情。顷刻便要登程，顷刻便要登程吗？正是。
女亦不念我妻，远征胡须心，依依离情痛伤。身李陵，通敌叛国，追狂滔天，李氏一族竟以满门问斩。主反李陵，难逃伐木，就地正法，阴请。呀，李陵啊李陵，呢难近近，这是身那么。Thank you.
苏兄，苏兄，你，我是李陵啊。你是李陵？正是。你就是匈奴驸马。苏兄，你有所不知啦，为帝如今，如今封为幽家王啊。幽家王？正是。你，你抛弃苏朝家室，如今你又作为驸马，你分明是贪图富贵。啊，我实在太失望了。苏兄，苏兄，苏兄，哎呀，苏兄，恨怨恨怨即心间，我像只把邪空消达，但受尽全精也系我懒，我为君暗自惭，日哭千番，我未弃忠诚，一家尽散。空问皇天啊，长一云梦难，承德有泪残。君如今无需孝言，苦于狂奔无力还，说神天理应还，为何败节抛糟糠，为图驸马尊荣，再把丹桂也攀。善善国境的呢，赵廷贵在，你作为先锋负责行军路径，你快快说白原因。他梗是啦，他行错路就不敢讲，哎呀，不肯认低位，梗是带错路都不用问啦。元帅啊，件事系咁嘅，头先我带住啲兵咧去到三岔路口，就唔知边条路去西寮，啊撞啱个樵夫咧，咁我就问佢边度去啦，咁可能我真系大声得滞嘅，冇乜礼貌嘅，系佢点我嚟呢度嘅，讲嚟讲去最衰都系嗰个斩柴人啦，乜嘢？系善善国中金之女。公主，我是虎将一员，
正武啊变，未及公主你文韬武略两得啊兼，惹起纷争自知罪显啊。公主你宽宏啊大量，我自当铭记心啊甜。公主，有道是不知者不罪，望公主见谅啊！严重了，四目相看我心面颠，红霞翻脸人啊衰变，莫非是前生孽债今生算，赠前巧遇心事有我前缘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谁能挡啊？